亲爱的教友们，我们从四旬期开始就做古书，一起学通整个教会，开始庆祝主基督的逾越奥迹，也就是他的圣死和复活。正是为了要完成这个奥迹，他才进入圣城耶路撒冷。因此我们要怀着信心虔诚的纪念这个使人得救的史事，并要誓志追随主基督，同他一十字架，以求分享他的复和生命。请大家祈祷。全永生的天主，全家树枝，我们用来欢迎基督圣王的圣枝，也求你使我们能追随他进入永恒的耶路撒冷。他是天主有生有王。愿主与你们同在。恭读圣路加福音。那时候，耶稣领头前行，上耶路撒冷去，快到贝特法厄和伯达尼，在一座名叫橄榄山那里，耶稣派遣两个门徒说：你们到对面的村庄去，一进村就会看见一匹蜷住的、拴住的驴驹，从来没有人骑过的驴驹，拴在那里，把它解开牵来。如果有人问你们说，你们为什么把它解开？你们就说主要用它。他们就去了，所遇见的正如告诉他们的一样。
他们正在解开旅居的时候，旅居的主人对他们说：你们为什么解开这旅居？他们说：主要用它。他们就把旅居牵到耶稣跟前，把他们的外衣拉在旅居背上，扶耶稣骑上去。耶稣前行的时候，人们把自己的外衣铺在路上。当他临近橄榄山的下坡时，众门徒为了看见过的一切奇异的事，都欢欣地大声颂扬天主，说：奉上主名而来的君王应受赞颂，平安与荣耀归于天上至高者。人群中有几个法利赛人对耶稣说：师父，斥责你的门徒吧。耶稣回答说：我告诉你们，这些人若不作声，石头就要喊叫了。这是基督的福音。今天我们教友手持着圣枝，我们欢迎耶稣进耶路撒冷。这荣耀的君王耶稣基督，他是骑着驴驹的，从一个驴子而进入圣城的。这表示呢，耶稣是一个谦卑的君王。我们做教友的呢，也要持着这个谦卑的心啊，让我们一起高举我们的这个圣枝，我们一起跟着耶稣。效仿耶路撒冷的群众呢，向耶稣欢呼，请大家平安的列队前进。游行开始，游行秩序为今年不受难时，读经员、主任学学生、主祭、受圣体员和全体教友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让我们效法耶路撒冷众，向耶稣欢呼。Thank you.
祖上祖赐给了我一个易于受教的果实，使我到时候以言语约束疲倦的人。他每天清晨唤醒我，使我像学徒一样吸睛。五祖上祖开启了我的耳，我没有违抗，也没有对立。我将自己的背转给打击我的人，把自己的面颊转给扯我胡须的人。面对侮辱和唾污，我没有遮掩自己的脸，因为五祖上祖援助我，所以我不以为羞耻。我板着脸像一块碎石，因为我知道我不会受侮辱。天主的圣言。Thank you.
Thank you.
通读圣路加所记，无主耶稣基督受难时。到了吃晚餐的时候，耶稣就同使徒们一起入席。他对他们说：“我一直盼望着，在我受难以前，同你们吃这逾越节晚餐。我告诉你们，非等到这晚餐在天主的国里完成了，我绝不会再吃了。”耶稣接过杯来，感谢了，说：“你们把这杯拿去，大家分着喝吧。我告诉你们，从今以后，非等到天主的国来临，我绝不再喝这葡萄汁了。”耶稣拿起饼来，感谢了，劈开，递给门徒说：“这是我的身体，将为你们牺牲，你们要这样做来纪念我。”晚餐以后，耶稣又拿起杯来说：“这杯是用我为你们要流出的血所立的新约，但是你们看，那出卖我的人的手正和我的一同放在桌子上。人子固然要依照所预定的离开世界，但那出卖人子的人是有祸的。”门徒便彼此相问，他们当中是谁要做这事？他们中间又起了争论，他们当中究竟谁是最大的？耶稣对他们说：“外邦人有君王统治他们，那掌权者被尊称为恩主，但你们却不要这样。你们当中最大的要像最小的，做首领的要像服侍人的。是那一个大呢，是坐席的还是服侍人的呢？不是坐席的吗？可是我在你们中间却像是服侍人的。我在困难中始终跟我在一起的就是你们，所以我把王权赐给你们，如同我父赐给了我一样，使你们在我的国里与我同席吃喝，并坐在宝座上审判以色列十二支派。西满西满撒旦求得了许可，要筛你们像筛麦子一样，但是我已经为你祈求，使你的信德不至丧失。你回头以后要兼顾你的弟兄。”我多路对他说：“主啊，我已经准备好同你一起坐牢，一起死。”耶稣说：“我多路，我告诉你吧，今天鸡叫以前，你要三次说不认识我。”然后又对众门徒说：“我以前派你们出去，没有带钱篮、口袋和鞋子，你们缺少了什么没有？”他们说：“什么也没有缺。”耶稣对他们说：“可是现在，那有钱篮的应当带着，有口袋的也是一样。没有剑的应当卖去外衣，去买一把剑。我告诉你们，经上所记载的，他被列在罪犯之中，这句话一定在我身上应验，因为关于我的事必然要完成。”他们说：“主啊，请看，这里有两把剑。”耶稣说：“够了。”耶稣走出来，照常往橄榄山去，门徒也跟着他。到了那里，耶稣便对他们说：“你们要祈祷，
言而陷于诱惑。于是耶稣离开他们，在约有头一块石头那么远的地方跪下祈祷，说：父啊，如果你愿意，请给我免去这杯吧，但不要随我的意思，只要成就你的旨意。有一位天使从天上显现给他，加强他的力量。他在极度恐慌中祈祷更加恳切，他的汗如同血珠滴在地上。他祈祷完了，就起来回到门徒那里，看见他们因为忧闷都睡着了，就对他们说：你们为什么睡觉呢？起来祈祷吧，免得陷于诱惑。耶稣还在说话的时候，十二门徒中的犹大斯带着一群人赶到，他走进耶稣要亲吻他。耶稣对他说：犹达斯，你用亲吻礼来出卖人子吗？耶稣左右的人看到要发生的事，就说：主啊，我们可以拔剑抵抗吗？其中有一个人拔剑砍向大司祭的仆人，削掉了他的右耳。耶稣说道：到此为止。就剥了那人的耳朵，治好了他。耶稣对那些前来捉拿他的司祭长、圣殿主位和长老说：你们拿着刀剑棍棒出来，好像对付强盗一样。我今天同你们在圣殿里，你们并没有下手抓拿我，但是现在黑暗掌权，是你们得势的时候了。他们拦住耶稣，把他押到大司祭的住宅。我多路远远地跟在后面。他们在院子里生了火，围坐火旁取暖。活多禄也坐在他们中间。有一个使女看见活多禄也坐在火旁，便对他打量一番，说：这个人也是和他一伙。活多禄否认说：你这个女人，我不认识她。过了不久，另外一个人看见了活多禄，就说：你也是他们一伙的。活多禄说：你这个人，我不是。大约过了一个小时，又有一个人肯定地说：这个人真是和他一伙的，因为他也是加里勒雅的。我多路说：你这个人，我不懂你在说些什么。他还在说话的时候，鸡就叫了。主转过身来，看了看我多路，我多路就想起他说的话：今天鸡叫以前，你要三次说不认识我。我多路就出去痛哭起来了。那些看管耶稣的人戏弄他，殴打他，又蒙住他的眼睛，问他说：猜猜看是谁打你的？他们还说了许多别的侮辱他的话。天一亮，民间长老、司祭长和经师都聚集在一起，把耶稣带到他们的公议会，说：如果你是弥赛亚，就告诉我们吧。耶稣回答说：即使我告诉你们，你们也不会相信；如果我向你们发问，你们也不会回答。但是从今以后，人只要坐在全能者天主的右边。他们都说：那么你就是天主子了。耶稣对他们说：你们说的对，我就是。他们说：我们还需要什么见证呢？我们自己都听见了他亲口说的话。于是他们全体起来，把耶稣押送到比拉多面前，控告他说：我们查出这个人散破我们的同胞，
耶稣回答说：“你说得对。”比拉多对司祭长和群众说：“我在这人身上查不出什么罪来。”他们更加坚持说：“他在犹太全境，从加利利亚直到这里，到处借传教，煽动民众。”比拉多听了，就问耶稣是不是加利利亚人。他一知道耶稣属黑洛德的管辖，就把他送到黑洛德那里。那几天，黑洛德正在耶路撒冷。黑洛德看见耶稣，非常高兴。原来他早就想看看耶稣，因为他听说过关于耶稣的事，也希望他显个奇迹。于是他问了耶稣许多话，但耶稣什么都不回答。司祭长和经师们站在那里，极力控告他。黑洛德和他的侍卫就鄙视耶稣，戏笑他，给他穿上华丽长袍，把他送回比拉多那里。黑洛德和比拉多原先彼此有仇，但在那一天竟成了好朋友。比拉多召集了司祭长、官吏和民众来，对他们说：“你们把这个人给我送来，控告他散布诅咒。我在你们面前审问了他，在他身上查不出来你们告他的罪状，连黑洛德也没有查出来，又把他送到我这里来，可见他没有犯过该处死的罪，所以我决定要惩罚他，然后把他释放。”每逢逾越节，比拉多必须照例给他们释放一个囚犯，群众却齐声喊叫说：“除掉这个人，给我们释放巴拉巴。”巴拉巴原是一位在城中作乱、杀人和入狱的。比拉多再向他们声明愿意释放耶稣，他们却不断地喊叫说：“立在十字架上！把他钉在十字架上。”比拉多第三次对他们说：“这人到底做了什么恶事呢？我在他身上查不出什么该死的罪状来，所以我要惩罚他，然后把他释放。”但是他们更大声喊叫，要求把他钉在十字架上。他们的喊声越来越厉害，比拉多就宣判，照他们的要求，把那个因作乱杀人和下狱的囚犯释放了，却把耶稣交出来，任凭他们处置。他们把耶稣带走的时候，抓住了一个从乡下来的基勒乃的西马，把十字架放在他肩上，叫他背着，跟在耶稣后面。有一大群人跟着耶稣，其中有不少妇女为他捶胸痛哭。耶稣转身对他们说：“耶路撒冷人民，耶路撒冷，耶路撒冷的民子，你们不要为我哭，却要为你们自己和你们的子女哭，因为日子将到，人要说：那不生育的和没有怀过胎的，也没有抚养过婴儿的妇人是有福的。那时候人要对高山说：倒在我们身上吧，对丘陵说：盖起我们来吧。如果他们对待青绿的树尚且如此，对待枯高的树又将怎样呢？”另外有两个囚犯也被带去，要同耶稣一起处死。他们到了那比较枯冷的地方，就把耶稣钉在十字架上，也钉了那两个犯人，一左一右。耶稣说：“父啊，宽恕他们吧，因为他们不知道自己所做的是什么。”兵士抽签，分了他的衣服。众站着观看，有些
些官长们讥笑耶稣说，他救过别人，如果这人正是天主所选定的弥赛亚，让他去救自己吧。兵士也戏弄他，把醋递给他喝，说，如果你是犹太人的国王，救救你自己吧。在他头的上方有一块锥状牌，用希腊文、拉丁文和希伯来文写着，这是犹太人的国王。两个跟耶稣一同被钉的囚犯，有一个也侮辱他说，你不是弥赛亚吗？救救你自己和我们吧。另一个却一声责备他说，你同样也是被处死刑的，连天主也不怕吗？我们是罪有应得，我们所受的正是我们恶行的报应，但是这个人却从来没有做过什么不对的事。他又对耶稣说，耶稣啊，当你将来归王的时候，求你记得我。耶稣对他说，我实在告诉你，今天你就要同我一起在乐园里。这时大约是正午，黑暗笼罩了大地，直到下午3点钟，太阳失去了光，圣所的帐幔从中间裂开，耶稣大声呼喊说，父啊，我把我的灵魂交在你的手中。说完这句话就断气，请跪下。
这个两篇读经这么大的对照，一个光荣的然后进入天，进入耶路撒冷，才没有到几天，同样手持着圣枝的那一群欢送耶稣进耶路撒冷的群众，却开始要把他钉在十字架上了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而我们说，光荣复活升天与死亡面对十字架呢，是一个同伴的两面。我们的耶稣基督他三次预言自己要进耶路撒冷去受死，受难受死才感到复活。那门徒们呢，听不懂耶稣的话语，尤其是伯罗禄，他认为耶稣是墨西亚君王，高高在上的，他把耶稣拉到一旁，告诉耶稣说呢，千万不要去死，千万不可以去领受十字架。耶稣斥责他，告诉伯罗禄说呢，你这个绊脚石，你是撒旦，你不知道你自己到底在说什么。那还有呢，还有两个耶稣最喜爱的门徒，在耶稣进城之前要求耶稣，我们可不可以要求在你为王的时刻，一个让我们坐在你的左边，一个让我们在你的右边。他们也不知道他们在讲什么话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当耶稣被高举起来在十字架上的时候呢，谁在他的左边，谁在他的右边？十字架上的两个囚犯。所以呢，你必须要感到光荣，但是呢，你必须要死于自我，死于十字架。所以我们必须经得起痛苦，才能够享受光荣的升天。在我们的人生旅程当中，这样子的例子比比皆是。在我们面对婚姻的这个挑战当中，有谁的婚姻里头是顺顺利利、一帆风顺的呢？也不是拥有十字架吗？谁的工作都是一帆风顺的呢？也有起有落。我们的身体在我们感到我们疲倦的时候，当我们年老的时候，我们的身体就会衰弱，我们有很多疾病要去面对，生活中的这些苦难，生活上的这个经济来源，柴米油盐粗茶酱，夫妻之间的关系，孩子之间跟父母亲的关系，教友与教友之间的关系，哪一个不是我们的十字架？所以呢，今天当我们手中拿着我们的圣枝，刚刚我们从游行到进入教堂，这圣枝今天还是绿油油的一只圣枝，是不是？带回家里去之后呢，就会枯干了。有一天，到明年，我们的这个圣枝呢，将会是另一个形式。我们把它带来教堂里头呢，烧了之后，在圣灰里把我们涂在我们的头上，这是要让我们谦卑的学习耶稣基督他的这个死亡，他的十字架普渡，还有他的光荣升天。这圣枝你们教友把它带回家里去，你
很喜欢把它摆在那里，有些人摆在自己的门槛上，是不是啊？有些人放在这个祭台上，剩下前面啊，为了要驱邪驱魔，或者是啊要保护家人的一种一个象征。但是不认为圣字呢摆在哪里最好？摆在十字架上啊，这是光荣十字架的光荣圣洁复活的耶稣的一个标志。所以呢，当我们看着这圣字在我们的家里头的时候，让我们也学习耶稣基督，每一天背起自己的十字架，勇敢地跟随他的步履啊，面对自己的苦难，面对自己生活上的种种挑战啊，那我们在面对这一切过程当中呢，也能够同样的啊被高举起来，在我们啊见到天主的那一世，我们有一天啊也必须光荣地升天啊，到天堂去见天主。请起立，我们一起念圣经。我信唯一的天主，全能的圣父，天地万物，无论有形无形，都是他所创造的。我信唯一的主耶稣基督，天主的独生子，他在万事之前，有生无所生，他是出自天主的天主，出自万民的万民，出自真天主的真天主，他是耶稣基督从死者中复活，他委托
Thank you.
位教友，请你们祈祷往全人的天主圣父收纳我和你们共同奉献的圣祭。我上主从你的手中收纳这圣祭，为赞美并报荣他的圣名，也为我们和他整个圣教会的义主。天主，求你因你圣子的苦难宽恕我们的罪过，我们的行为虽然不配，但愿我们依靠你的仁慈，借你的圣子的祭献，能与你重归于好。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。愿主与你们同在。愿你的心灵同在。请举心向上。我们全心归向上主。请大家感谢主，我们的天主。这是理所当然的。主圣父，全能永生的天主，借着我们的主基督，我们时时处处感谢你，实在是理所当然的，并能使人得救。基督清白无罪，却甘愿为罪人受苦，代犯人受刑。他的死亡除去了我们的罪污，他的复活恢复了我们的生命。因此，我们随同所有天使赞美你，向你高声赞颂，不停地欢呼。晚餐后，他同样拿起杯来，又感谢了，交给他的门徒说：“你们大家拿去喝，这杯就是我的血，新而永久的盟约之血，将为你们和众人清流，以赦免罪恶。你们要这样做来纪念我。”
我们恳求你使我们分享基督的圣体圣血，并因圣神合而为一。上主，求你垂怜古时的教会，使你的子民先从我们的教中当几个。我们的主教、廖主教以所有主教以及全体圣职人员，都在爱德中日趋完善。求你也垂怜怀着复活的希望和安息的兄弟姐妹，并求你垂怜我们的祖先和所有去世的人，使他们想见你光辉的圣容。求你垂怜我们众人，使我们得以天主之母童贞农夫玛利亚、诸圣宗徒以及你所喜爱的历代圣人圣灵共享永生，并使我们借着你的圣子耶稣基督赞美你、宣扬你。愿这些天主圣父一切重新荣耀，借着基督血从基督在基督内，并联合众圣都归于你，直到永远。请看天主的羔羊，请看主也是罪者，我
招来赴盛宴的人是有福了。
请大家祈祷。天主，我们饱享了你的圣宴，你借你圣子的死亡，以使我们对所相信的永生有了确切的希望，恳求你赏赐我们因他的复活也能到达我们向往的天下。以上所求是他我们的主基督。首先，让我们欢迎第一次来到我们本堂与我们参与弥撒的教友或朋友们，请你们站起来，让我们欢迎你们。从今天圣至主日，我们就进入了圣周。从星期一至星期三晚上有弥撒大典，我们主非常路派送圣体员将在明天星期一时间8:30晚上8:30在礼堂进行一项四旬期退行，请全体非常路送圣体员务必出席。圣母圣天堂的教友们为庆祝他们的堂区的周年纪念，所以他们今天有到来我们的本堂送卖纪念品，请大家支持。为配合一项照顾我们的地球的活动，青年组今天从8:30早上至下午1点举行一项绿色市场市集，教友售卖各种青菜、蔬菜、植物等等，请教友们也去支持他们。另一项就是在祈祷室有进行一项展览会，是关心我们的地球，请大家抽空去观赏此展览会。服传使命年的 T 恤，请所有已经订购的弟兄姐妹在弥撒后你们可以向我领取这件 T 恤。本堂也为教友们准备了四旬期的和好圣事，时间是明天星期一、星期二及星期三晚上7:00至10:00。接下来，还未领见证的成年人将有一项领见证特别的班级，有关的教友们能够到办公室报名。上课日期是5月3日至5日，报名截止日期是4月15日。在此，我们诚恳地邀请全体教友们与我们一起参与一项很特别的音乐会《因他活着》。我们希望教友们都能够来参与这个复活节音乐祈祷会，借着音乐，我们与复活的主相遇。日期是4月27日星期六。时间傍晚6点，在本堂的礼堂，也请各位自备餐具，因为有自助餐招待。为了方便准备食物的分量，请大家联络基信团或施工小组的组长，或者你可以上网报名。在弥撒后，请全体的有参加复活节音乐会的同学们在教堂的礼堂集合。今天的弥撒，今天负责弥撒的团队是基督纪念团，谢谢。好，请起立。愿主与你们同在，愿全能的天主
圣父圣子圣神降福你们。弥撒礼成，你们去传福音吧。感谢天主。